经哈北韩卖动核武器。美国的雷军号航空母舰进驻南韩的釜山基地，为联合军演做准备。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这新冠疫情已经2年多，一个国家拢已经恢复过去的生活模式。除了检疫隔离这个规定，催暗这个上基本的防疫措施嘛，拢已经取消甲差不多。今日上升放零规定的，就是南韩，其实只要伫咧室外，就拢唔免挂吹暗。若是日本，是只要有法度保持2公尺的距离，而且无要讲话，无分室内外，拢会当唔免挂吹暗。有一寡地点是室外。另外，多数的国家，亲像是美国、澳洲、纽西兰、新加坡等等，是有公布一寡风险较悬的指定场所，亲像是病院、甲长照机构等等爱挂吹暗，其他所在就拢唔免。这款干那指定场所爱挂吹暗的方式，真有可能嘛是咱台湾未来要发展方向。各国的防疫政策拢在放零，不过世界卫生组织的秘书长谭德赛是指出，全世界还阁有真侪国家疫苗注无够量，所以讲也是袂当伤看轻疫情。世界疫情爆发2冬多，欧美真侪国家已经开始甲病毒共存，解除室外挂喙暗的限制。南韩总理韩德洙23日宣布，为日开始解除室外挂喙暗的义务。伊讲暂时已经解除保持社交距离的措施，也毋过考虑到进入秋冬了后，疫情有可能反弹，甲流感的患者增加，在室内犹原爱挂喙暗。未来会照专家的分析，达到减少防疫限制。除了南韩，香港嘛为日开始放宽入境检疫措施，为暂时的3加4改做0+3天，而且取消坐飞机进前爱提供核酸检测阴性证明，改做快筛，嘛未禁止无注疫苗的人坐飞机。对于各国大大解除防疫限制 ，WHO 世卫组织的秘书长谭德赛认为，虽然已经看到疫情特别结束，也毋过无代表疫情已经结束，有缘有真长的路爱行。暂时爱关心的是疫苗的分配，有缘有好嘢甲善食的差别。I have said that pandemic is not over, but the end is in sight. Both are true. Being able to see the end does not mean we're at the end. There are still large vaccination gaps, especially in low and middle income countries. And the virus is still spreading and still changing. WHO 表示，即马好亚国家疫苗注射率接近75%，而善食国家只有19%。为了改善疫苗分配状况，辉瑞药厂已经承诺会向中价收入的国家，用较少的价数提供600万组的口服的抗病毒药物奈玛特韦。伫近日后疫情时代了后，生活嘛改变真济。日本科技公司富士通就和员工甲饲的狗带去办公室工作，得到真济职员的懊恼，认为伫咧期间晚期工作了后，设置狗仔专用的办公室，配套相关的清洁措施，会当增加员工甲员工的人际关系，对工作效率有帮助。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世界上大条，带大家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新闻重点。首先来看日本三型新闻。日本甲南韩的外交部长，佮美国国务卿伫咧联合国会谈发表声明，要同齐对抗北韩的核武威胁。韩国朝鲜一个报道，中国的第20届全国代表大会10月要举办，一寡护士军兵认为讲会阻挡伊关渡的公安高站，小林煞去互判暂停，维持军兵的第3任期6款铺路。英国 Times 报道，英国的财政大臣宣布要提出500亿英镑减税计划，希望会当阻挡英国经济继续衰退。虽然是美国纽约时报指出，美国暂时宣布升息，可暗示货币缩按政策的拖较长，所以各个央行拢推出因应措施，要来对抗通膨。上尾是华盛顿邮报，美国拜登政府已经对罗西亚发私人的信息，警告若是对乌克兰使用核武器，会面临真严重后果。6月，中国河北唐山有一个查甫人，伫咧餐厅甲隔壁桌的查某人客卡来手来，查某人客甲动要甲赶走，迄个查甫人竟然是见笑转生气，甲即个查囡仔甲伊的朋友拖出去拍，造成2个人重伤。法院今日是一审判决，即个主嫌爱罚关24年，其他阁有27个斗拍人的被告，相当判到11年。
捌引起真侪议论，发生伫河北唐山巷肉店拍人案。伫案发3个月了后，今仔日河北龙凤市公用区人民法院一审作出裁决，判处主嫌陈介志有期徒刑24年，其他27个人依法判处11年至6个月不等的有期徒刑。根据中国媒体报道，主嫌陈介志过去这10年伫唐山名声真歹，犯下故意惹事、抢劫、规定相拍、非法加禁、故意伤害真侪罪行，所以法官决定几落罪做回法，当判刑。这件引起国际关心的拍人事件发生伫6月70透早，迄个时阵主嫌陈介志伫高升举起来想要共谋，一个无成功竟然见笑转生气，招规定人拍这个查某囡仔加3个女性朋友，一群人为店内拍到店外，佫威胁袂使报警，致使其中2个人重伤住院几落天。这段监视器的画面伫网络传开了后，引起网友真生气。要求警方赶紧依法严办嫌疑人，互受害者公道。警方伫舆论压力下，快速将有误导背景的匪徒逮捕到案。判决一个出来，马上是中国网友热门的话题。不过有人也是认为判伤轻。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讲到这东亚的局势，北韩是一个真大威胁。北韩是无顾国际反对，坚持要发展核武器，佮三不五时就是骨落立啊飞弹来惊大家，要展现家己的军事实力。风声讲最近可能北韩会试验因的核武器，为着哈北韩爱用较站在的，美国的雷军号航空母舰今日已经进驻到南韩的釜山基地，这是让5年了后，佫再有美国的军舰进驻釜山基地，目的就是为着月底美韩联合军演做准备。除了北韩，东亚各地的起诉也有中国、澳洲甲中国的外交部长，即阵是伫咧联合国的大会见面。澳洲迄边是搁再同中国的面强调讲，反对改变台海现有的局势。美国航空母舰雷军号23到南韩海军的釜山基地，月底美韩要伫东海展开联演，这还是5年后美军航舰搁再进入釜山基地，因为北韩可能最近会搁进行核子试验，外界分析经过意思真重。ROC Navy and U.S. Navy seek every opportunity to practice interoperability and to exercise our common tactics and operations where we operate anywhere throughout the Pacific. 除了雷军号、伯克级新顿驱导舰、贝瑞号这些军舰也进驻釜山，各种战机中队展现美国的威慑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甲日韩外长伫纽约举行会谈，会后发表共同声明，谴责北韩今年真侪届试射弹道飞弹，违背联合国安理会相关决议。When we are working together, we are even more effective, and we're more effective not only in dealing with many of the regional security issues that are before us, but with a whole series of global issues that are front and center. 朝鲜半岛局势，美日韩关心。印太地区另外一个焦点是台海局势。澳洲外长黄英贤甲中国外长王毅伫联台期间会面，双方讲到台湾议题。黄英贤声明反对改变现状。It was a short meeting, but as you would anticipate, my position on Taiwan is the same as the position I've articulated publicly. We urged restraint, we urged de-escalation. 美国甲南西太平洋友邦外长也伫纽约进行会面。参加会议的美国白宫印太事务协调官坎贝尔表示，中国伫太平洋地区显然较有野心，引起太平洋多国领导人的烦恼。美国要强化甲太平洋盟友的连结，共同应对挑战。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乌克兰甲罗西亚局势，乌克兰有顿巴斯甲赫尔松等等4个地区是要办公投，看敢是要加入罗西亚。联合国的安全理事会就开会讨论这件代志。美方等等的西方国家认为，讲战争的责任拢是罗西亚的担，强调继续提供武器给乌克兰。不过，罗西亚是呛讲，欧美甲乌克兰斗暗砍战争的罪行，会坚定支持乌克兰境内挖罗西亚族群，互因公投脱离乌克兰。乌克兰当地时间2日，公投的行动是正式开始。除了各地是适度票数，街仔顶嘛有志工在宣传，希望民众会当参加公投。Россия вообще, как говорится, наша родина всегда была, если на то пошло. И без нее просто нам больше не с кем оставаться. Украина нас кинула давно. 但是，听乌克兰的欧美国家早就认定，俄语族群任何自决的行动拢无合法。Every member of the United Nations reject these sham referenda and unequivocally declare
that all Ukrainian territory is and will remain part of Ukraine, and no Russian claim to annex territory can take away Ukraine's right to defend its own land. If Ukraine stops fighting, Ukraine ends. That's why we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Ukraine as it defends itself. 罗西亚是搁一摆讲到，进前国际特色组织发表的报告，指控乌克兰以家己的民众做人肉盾牌，已经会使讲是战争罪，但是各方所甲责任拢撒互俄军。У нас нет никаких иллюзий, что сегодня вооруженным силам России и ополчением Донецкой и Луганской народных республик противостоят не только неонацистские формирования киевского режима, но и военная машина, как я уже сказал, коллективного Запада. Цель очевидна. Они ее не скрывают, они ее декларируют. Максимально затянуть боевые действия, несмотря на жертвы и разрушения, для того, чтобы истощить и ослабить Россию. 但是，就伫大家抢来抢去的时阵，顿巴斯地区佫传来炮声。顿内此刻的地方官员讲，乌克兰去炸有真侪人的市场，造成至少6个人死亡。到底什么是真的？轰炸和公道敢有关系？即马嘛是也无清楚。但是当看到大家佫开始紧张啊！公司新闻起家人编译。罗西亚总统普廷要调兵，因济人民拢赶要出国，要来协助兵。第一批去互调的人，昨已经入伍啊！而且有家长讲，普廷明明在讲袂调学生，因囝也是收到兵单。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昨就利用这个机会，用罗西亚语甲罗西亚人讲，因爱看清楚真相，因的领导人会互更较侪囡仔无命，无甲弄假刷体。收到定交通知的人，甲出来人男子会个别，有人已经换军衫，准备要参战。因为俄罗斯总统普廷宣布要定交30万奥比军人。第一批入伍的人员拜是一个各城市集合，有一位少年人也收到征兵通知，不过伊即马也只是学生尔。Потому что по приказу президента студентов был указ не брать, а такое, что случилось, не объяснили людям и забрали даже без объяснений, это неправильно. 根据美国国防部8月统计，已经差不多7万到8万的俄国士兵伫乌克兰战死或者是受伤。针对俄罗斯发布的军事动员令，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拜四暗的谈话改用俄文，对俄国人发话，讲这场战争已经进入民众的生活。Российские матери, не сомневайтесь, что дети верхушки вашего государства на войне против Украины не окажутся. Те, кто принимают решения в вашей стране, берегут своих детей, а ваших детей даже не хоронят. 真侪俄罗斯的男性为着要闪避征召，造成俄国的边境出现真侪人想要出境。俄罗斯甲乔治亚的边界出现车队排了5公里长，甚至有人等了12点钟才出境。也有真侪俄国的民众想要去芬兰。Все прохождение границы заняло у нас 12 часов. Почему так долго? А количество машин так долго? В чем проблема? Не знаю, мне кажется, как-то медленно пропускали российские пограничники как-то. Yes, I'm afraid. Why are you afraid? Because it's very big mistake. 另外，飞土耳其伊斯坦堡、塞尔维亚贝尔格勒等地机票，那是机票起，而且票也已经拢被抢了了。不过，包括立陶宛、爱沙尼亚、拉脱维亚甲捷克等国家，是讲未为俄罗斯人提供庇护。后面是讲将会针对俄国民众进入欧盟国家做统一立场的说明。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辑。这全世界经济是真明显，这2年拢咧衰退。前年是因为疫情的关系，今年是因为乌克兰甲罗西亚战争，尤其是欧洲迄边，因为检用罗西亚天然气造成电钱是一直起哩。乌克兰的麦仔即款粮食的产量大减，原物料嘛大起价。这欧洲人的主食是食胖，因为咱头拄才讲到迄个原因，胖的介绍平均已经起18%，匈牙利是上界含已经起6%，立陶宛嘛起3%。也若是农业的部分，有一寡农作物是正伫咧温室，爱靠电来控制环境；有的是收成了后的农作物，就爱靠电冰箱来保存。即阵电钱翻10倍，种作根本就袂好。有一些农民已经考虑讲规气放弃，因为继续种落去，干乃愈了愈多。上界严重的是，若是愈来愈侪农民休耕，原物料就愈欠，搁再带动继续起哩，就会整做一场无法度化解恶性循环。
现年58岁的恩尔伯特·徐勒斯提蒙，28年前为爸爸的手头接这间传统有机面包店，伫德国科隆当地不假有名。这个家族早伫二次大战进前就做面包店甲甜炉的生意。90年的时间，拓展到目前有一间烘焙厝、2间店面，且35个员工的规模。这间店会当挡过二次大战，煞无法度挡过原物料甲能源价上大起，因逼甲做袂落去，决定后个月爱关门。Also die Materialkosten haben sich 50% in etwa verteuert. Jetzt dazugekommen ist die Energiekostenkrise. Hier haben wir bisher nur eine Verteuerung von rund 70%, weil wir mit Dieselöl die Öfen heizen. Eine Verteuerung um das Vierfache ist zu befürchten. 欧洲能源大起，各行各业海餐，甲徐勒斯提蒙面包店同款挡袂牢的例愈来愈侪。法国北部甲比利时各界的小城镇不稳，这间必须爱保持伫零下2度低温，才有法度维持青菜新鲜的大型冷藏室，即马煞变做家电怪兽。电费为2021年一年12万欧元，起价100万欧元。业者即马当伫思考，是毋是应该即时停损，放弃所来一季的收成。问题是，规个大区的就业一定会受到冲击。Production d'endives, ça représente plus de 4000 emplois dans les Hauts-de-France, sans compter tous les emplois indirects. Donc, et des exploitations qui embauchent. Il y a encore beaucoup de main-d'œuvre. Il y a encore besoin de beaucoup de main-d'œuvre dans la production d'endives. Donc, si certains décidaient d'arrêter la production, ça pourrait provoquer quand même un séisme à ce niveau-là, ça c'est évident. 法国马克宏政府除了伫当季来进前重开核电以外又搁正又伫西部圣纳泽尔视察离化风电场，宣布要大力推动再生能源方案。风电场为计划到运作，必须为即马的10至12年缩短到6年。西班牙能源部长里维拉日也伫甲法国各界的议论市表示，跨境天然气管的输送量要增加到1年15亿立方米的规模。原本因为环境生态因素停落来的第3条天然气管兴建计划也搁伫咧研究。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为着关心咱的环境，英国有一间餐厅伫咧菜单顶头表示，料理食材收成、包装甲运送等等的过程当中，会造成偌济碳排放，互消费者咧点餐的时阵会当参考。餐厅内面，消费者看菜单点菜，点好了，灶骹开始料理，煮好了，一盘一盘好食的料理就会捧出来。真侪人客伫咧等上菜时阵，会哪看菜单哪开讲。伫菜单顶头拢有标示碳卡量。It wouldn't necessarily change how I ordered, but it would be interesting because I think it would strike up conversation when you're ordering, like over your table, which might then change your decisions when you're going shopping in the future. 这是英国布里斯托一间餐厅，自7月开始伫咧菜单顶头放料理碳卡量的提示，也是第一间甲英国素食主义咨询机构 Viva 合作，提供碳卡量菜单的餐厅。And I think people are a lot more aware nowadays that the climate crisis is here and that they have to act. And obviously, we're urging the government to act by, for example, implementing carbon counting. But it's also really important that people know people powers a big driver for change. 联合国嘅相关专家捌伫咧4月时阵讲，莫食肉，该食素，时常会当有效减少个人饮食嘅碳卡量。就像真正牛排汉堡，伊嘅碳卡量是素肉代替品嘅10倍。因为服务业发达，需要正快所在，造成会当吸收二氧化碳的森林减少，而且动物排泄物排出来真烦，造成的温室效应比二氧化碳还更加严重。所以伫咧杀碳卡量菜单，不过也有无同嘅看法。When I go out to eat, I just want to enjoy it. I don't want to know the calories. I don't want to necessarily know the carbon footprint. However, looking at the beef burger is quite something. If I was choosing between two dishes, maybe depending on how hungry I was, I might choose the one with the lower footprint. Just you know, it's useful to see. 素食主义咨询机构 Viva 也希望以后所有餐厅拢能用这种菜单，大家做伙为减碳尽一份心力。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辑。以上就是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咱后礼拜同一个时间再会。